这部片之所以让大家这么激动，完全是因为它高能、新奇、牛逼的设定。这是一个监狱坑，分层的，不知道有多少层，往上看不到尽头，往下看不到尽头，每层都有两个人，男主就是这个胡子男。这天他从监狱坑里醒来，发现自己在第48层，对面是一个白发苍苍的老头，眼里藏着邪恶的欲望。他说，恭喜你，第一次来就在48层，运气不错。什么意思？老头突然把枕头一放，跪了上去，上方降下来一层悬空平台，上面摆着的全是食物。老头立即狼吞虎咽起来。男主一看，这里的食物已经是各种残渣了。男主明白了，如果上面有47层，那么来到他面前的食物就是94个人吃过的剩饭了。老头劝男主吃一点，因为一天就这么一顿。男主拿起一个黄苹果放到了口袋里，食物平台往下一层去了。老头把酒喝干丢了下去。男主说，你干嘛这样？老头说，无所谓，不管怎样下面的人都会吃的，上面的人也肯定已经吐过了。突然男主感觉变热了，老头解释说，因为你偷了一个食物，所以这一层的温度会无限上升，直到我们被烧死。男主只好扔掉苹果。深夜突然听到巨响，原来是平台飞快上升，回到零层。第二天老头又在拼命狼吞虎咽，男主还是不肯吃别人吃剩的。男主问老头，这里一共有多少层？老头说，不知道，我只去过132层。男主问，到那里还有多少吃的？老头说，什么都没有。男主说，那必须联系上面的人，要求他们定量进食啊。老头说，这种屁话上层人是不会听的。这天随着平台降下，上面居然坐着一个女人。男主对她说话，但她不回。老头说，这个女的每个月都下来一次，为了找她的孩子。很快她下去了，下一层的人看到有女人，把她强行抱起来，图谋不轨。男主大喊，但平台之间相隔6米，她不敢跳。不过很快她的担忧就变成了惊讶，因为尖叫声变成了男人的声音。女人回到平台上，手里拿着一把刀，原来她把两个人都杀了。时间一天天过去，男主也开始吃东西了。一个月过去了，这天晚上老头突然说，为我俩祈祷吧，我的朋友，我闻到了麻醉气体的味道，明天我们就会被放到另一层去了，希望我们不要落到太低。说着他们就睡着了。等到男主醒来，他已经浑身都被布条绑住，老头拿着他的刀出现了，是他绑的。他说，我的朋友，对不起了，我们降到了一个很不好的层。老头眼里的欲望再一次燃起。男主一看，171层。老头说，在这种楼层是绝对没有食物的，要么吃人，要么被吃，对不起了。然后男主开始听到各种各样的尖叫声，看来附近很多楼层都发生着同样的事，还有人不堪痛苦坠落下来。不久食物平台下来了，上面果然一点吃的也没了，连餐盘都被舔得干干净净。老头说，我会等8天，8天之后就割你的肉吃。时间过得很快，但对于男主来说应该是无比煎熬的慢。这8天他都没被放开过，排便只能在床上，每天叫破喉咙，也没有人来救他。8天过去了，老头来了，开始割男主的肉。男主大声惨叫，疼得快死去，直到他看见那个女杀手又从平台上下来了，他把老头打倒，解救了男主。男主接过他递来的刀，爬过去结果了老头。不久他看见女人在吃老头的肉，然后跟随平台继续往下。又是几天过去，本来自诩文明的他也挨不住饿，来到了老头的身边，吞下了一口蛆。等到他再次醒来，就来到了第33层。他的狱友也变了，是一个抱着狗的女人。这女人曾经是监狱公司的人，不知为何来到这里。他说，这个监狱坑一共有200层，我们准备的食物是足够所有人吃的，但如果上层的人吃太多，下层的人就没得吃了。他很自律，每天只吃一点点，并且劝说楼下的人也一样克制食欲，留多点给下面的人，但楼下的根本不听。圣母每天劝，每天劝，从没成功。直到这天，男主看不下去，走出来说，如果你们不减少进食，我就在你们的食物上拉屎。这句话才真正压住了楼下的人。又过了几天，平台下来，那个女杀手躺在上面神志不清，男主赶紧把她抱下来治疗。深夜他突然被叫声吵醒，他看见两个女人在打架，原来女杀手把圣母的狗宰了吃了。不久女杀手离去了，在楼下又杀了一个人。圣母闷闷不乐，她说，我来这里因为我已经得了绝症，活不了了，我就想来帮忙改善一下环境，但显然她没有这个能力。又一天，男主醒了，发现他已经到了202层。圣母发现世界比他想象的更糟，绝望了，上吊了。男主往下一看，下面依然看不到尽头，原来圣母搞错了，这个监狱坑才不止200层。男主痛苦地大喊起来，因为在这种情况下度过一个月，唯一横在他面前的决定就是吃不吃他的肉。前几天他还能靠吃纸来活下去，直到终于有一天他饿得受不了了，来到了圣母身边。下一次苏醒时，男主发现自己来到了第6层。谢天谢地，在这一层的狱友是一个很兴奋的黑人，带着一条绳子，他要楼上的人帮他接住绳子，然后拉他上去，这么一层一层到顶端就可以越狱了。
五层的男女欣然答应，接住了绳子，但就在黑人到达上面的最后一刻，他们突然松开绳子，让黑人掉了下去。幸亏男主拉住了他，黑人又哭又叫，没了绳子，他的越狱计划就永远泡汤了。不久，食物来了，很充分，几乎没有动过。他们吃了一会，食物又下去了。男主看到第七层的人已经开始糟蹋食物了，他想到一个改变世界的计划，对黑人说了。两人往下走，控制每层进食量，尽力分给每一层。最后跟随平台来到最上面，黑人同意了。两人做好武器，开始往下。前五十层，他们不准人吃，一路往下，一路恐吓，再往下，人都有点疯了，他们不得不开始用暴力。从五十一层开始，他们分发食物，但也开始见到各种尸体。看来那个女杀手又在往下走，一边找小孩，一边清理人渣。直到在某一层，他们看到那个女杀手被两个壮汉抓起来杀死了。男主冲出去为他报仇，黑人也来帮他，但这两个壮汉都很猛，当两人杀死他们，都遍体鳞伤了。他们拖着身体继续往下，一层比一层残忍恐怖，但即便如此，他们也很快把食物分完了。可是平台还在往下走，两人保留了一个奶洞，想要他跟随平台被送到第一层去，让最上面的人知道有人在试图改变这个世界。到了第333层，是最底下了，他们在床底找到一个小女孩，两人都难以置信，这就是那个女杀手的孩子啊。平台继续往下，下面已经没有人了，只有一片黑暗的空间，如同地狱。两人看见小女孩好饿，决定还是放弃奶洞给她吃掉。第二天，男主发现黑人已经失血过多死了，于是他把小女孩放在平台上，让她跟随平台冲上最顶端，自己则走进黑暗的空间，也就是地狱。好了，是时候解读这部电影的隐喻。首先，上层下层很明显隐喻了社会的阶级，上层阶级有更多资源可以随便享用，下层没那么多，只能吃剩的，再下层就只能互相抢夺，甚至沦为野兽。你也可以看出，人性的本质就是贪婪的。虽说如果平均分配，食物是可以给所有人吃的，但这种理想状态永远不可能出现。就像社会上总是少数人占据 99% 的财富，而不可能达到绝对的共享。你还可以看出人的惰性，你可以要求一两个人克制欲望，但你不可能要求所有人都克制，你可以用暴力去约束别人，但你不可能用文明去感化他们。那么男主最终为什么要送一个小女孩上去？他是为了要给最上面的人证明，即使你认定这个世界是残酷的，人性是丑陋的，还是会有人相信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，还是会有人努力去证明一点点光明，去改变这个世界。你可能说就这么一丁点光明毫无意义，但是人类文明之所以能坚持几千年，我们之所以能拥有相对的自由和自足，都是因为这点点光明的缘故。所以请让自己也加入其中。